高雄乡北沙国中的校园栽种了真侪树木，每年累计大量的树叶啊，尤其是大王椰子树，所落落来树叶啊，一年有五六栋之多。公所清洁队无法度勤务回收，加上家长反映树叶啊收侪影响校园的环境，有热心环保团体来协助，甲学校将树叶啊以及大木透过堆肥的方式进行环保加速。这个行动也成为上好的环境教育。每年拢有一堆像山同款的树叶啊、树枝，无清理的愈来愈多，对学校来讲是一项负担。后来校长想办法将树木、树叶，还有食剩的菜叶啊，摕来后备。啊，我们一开始其实我们最主要是为了解决学校校园大概一年有六吨的落叶，六吨的落叶包括就是大王椰树，是我们55棵，一棵大概一年掉了大概200个叶子，那200个叶子的重量总重量大概4吨。然后我们操场是400公尺的，然后旁边还有一些草皮，那个大概也1吨。然后这个桃花心木的话也100多棵。这种的方式虽然真高工，但是对环境无污染。在环保团体协助之下，有数量庞大的树木、树叶来减量，而且将肥料提来种菜。这些落叶，你如果放的就是像那样子，很脏、很大块，但是我们把它经过处理，你看落叶。我有碎木机，那碎木机的话是我们教育处这边给我们经费，我们去买了。那目前也是我们南投县可能唯一我们学校有做这样子一个，把碎木完了以后，我们就发展这个堆肥。这个堆肥最主要就是我们的农友志工来帮忙。这种天然的资源回收的方式，那是产生天然的肥料，买当制成天然的酵素，无论是运用在各方面拢真环保。帮助很大咯，你就小孩子根本现在囡仔根本的还什么菜嘛唔买，所以这个学校不错，那叫他们种薏米啦、草莓、水果什么都有，啊叫他们怎么堆肥啊、怎么施肥啊、怎么做啊，这个都是有机的，这对我们环境也帮忙很大。看到学校这么用心推广环保，啊，还有粪扫减量的工作，管理员陈义军表示，值得全国教育推广。所以我觉得说，非常值得推广这样子的一个课程。那甚至于呢，我觉得我们南投县政府的教育处也可以把北山国中这样的一个课程当作我们南投县一个发展特色教育的一个流程。目前这种方式已经实施很多年，效果也很好，在学校的教育方面也列入地方教学当中，对环保观念是很好的示范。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